我现在腰疼，我刚才被一个无赖给撞了，他就跑了。美丽，都是我们村的，从这过，你看清谁没？看清谁，我去找他去。婶儿，我没看仔细，就是感觉挺胖的，是个男的。美丽，不行，要不这样吧，你在这等着，小白在家没？在呢。你在这等着我，我回家去叫小白去，以后要说有啥事都管了。行啊，你等着哈。好，小白，小白，小白，你在家干啥呢？没事，捡东西呢。咋了？美丽被车撞了，现在路上躺着呢。在哪呢？就在那街上，咱们走吧。走。美丽啊，你看你这一次啊，你真的是个大胆。哎，咱们坐这歇歇吧。我跟你说，被我抓到是谁啊？我肯定饶不了他。行了，人家可能也有急事啊，没想起来啊。你这样也就受个皮外伤，你还想干啥呀啊？小白，我都撞成这样了，你还说我？哎呀，你说你这点小伤还能讹人家是咋的啊？现在挣钱都不容易，再说了咱又没受啥大伤，哎呀蹭掉一块皮，你看你娇气的啊。小白，别再说了，你媳妇被人撞了，她这屁股疼得要死，你再说她不是更受你吗？这样火上加油，你们两个吵到啥时候算个头啊？行了啊，那边有监控，我让那边的人已经调监控了啊，咱就等着看是谁就行了啊，你也别急，你看你脾气大的。行了，你们俩别再说了，叫小白给你做点饭，在家里养两天就好了，也没啥事，我也走了，家里还忙着呢，我也走了，妹妹，好好休息。行，别再吵了，不送你了，婶儿啊。我饿死了，你给我做饭去吧。你吃啥呀啊？红烧鱼、排骨，看着做吧。嘘，我的天哪，你就掉了一块皮啊？你出多少血啊？你吃这么补啊？小心补得流鼻血。你到底做不做？行了，你在家等着吧，我出去买去。哎呦，小白，哟，嫂子在家呢。你，是你，肯定是你。是我嫂子。那啥，你身体没事吧？我说呢啊，这么面熟，你说你撞了我，你就肇事逃逸啊？你负不负责任啊？嫂子，我跟你说，嫂子，我不是有意的，我回家想了想，确实是我不对，我这不是来跟你道歉的吗？道歉有用吗？我跟你说，我现在这腰啊，现在还不好着呢，疼着呢。你能替我受这罪吗？嫂子，我知道是我不对，当时撞你的时候我也害怕呀，我看你倒地上了，我就害怕，然后我就走了。这回家想想，确实是我不对，我应该敢做敢当，既然撞到你了，我就得敢承认。说的倒轻巧，我跟你说，这做错事肯定要负责任的，不能逃避。反正啊，我这医药费你给我出了吧。医药费啊，我会给你的，这一切费用啊都由我来出，这是我应该做的。那肯定啊，你都要拿呀。拿什么呀？拿小白哥。大狗，你咋来了？就是他。我来道歉的。那就是说你嫂子是你撞的了？是我哥，我这不是害怕吗，然后回家了，回家我想想事情不对，然后我就回来，这不是道歉来了吗？你怕啥嘛啊？哥，是刚刚我嫂子也说了，医药费什么的我不，我也没多少钱。行了吧，你收去吧。你家啥情况我不知道。你嫂子啊，没多大事啊，歇两天就好了。哥，那你不要这钱，我心里面怪过意不去的。本来就是我的错，你看把我嫂子撞成这样。行了，那你撞人啊，你也有错，对不对？下次啊，开车你慢一点，骑电动车这庄里啊。小孩子也多，你现在正好撞上这个大人，你要撞上小孩子，那伤的可不是一般二般的啊。行哥，你说的话我都记住了，我都记心里了，以后我肯定慢慢的，不那么毛躁了。
行啊，钱也不让你拿了。我婶儿啊，不是养了好几只老母鸡吗？哎呀，以前啊没机会吃，现在趁这个机会，你给我弄一只，给你嫂子煲点汤喝。这事就这样算了，一只够吗？哎，你那拿两只，赶紧拿去吧。那行哥，那这钱……哎，收着，滚蛋，赶紧滚蛋！你烦人，你天天的。就走了？不走干啥呀？留到那边吃饭。我发现你这人倒挺大方的哈，这受罪的是我，你三言两语就把人家打发走了，不然怎么办啊？要放到其他人啊，咱还能给他要点钱？大狗啊，就算了吧，他家那情况，哎。行了行了，你在待着，我呢去厨房给你做饭吧。姐，咱妈反正现在都在医院了，你这边你是不是那也是你亲妈？你呢你就拿点钱吧。大哥，咱妈现在还差多少钱啊？到底？家里面能卖我都卖了，能换成钱的我都换成钱了，现在。还差个8万块钱左右，到时候你给我拿个9万块钱。9万，之前妈生病，手里花的也差不多了。我，行，我再想想办法吧。姐，我也知道你结婚了，你在这边过得也不是很好，但是，那是你亲妈，你到时候你看着拿吧。到时候你给小白说一声，你跟我姐夫一说，那我姐夫肯定也会拿的。你别说了，咱妈生病。我怎么可能不管？你放心，这钱不管怎么样，我都给你凑到。那行，姐，你啊想想办法吧。我呢先去医院，咱妈还在那里呢，我先走了。那行，你赶紧去吧。妈，妈，那个我有点事儿想找你商量一下。啥事儿啊？这吞吞吐吐的，你直接说就行了。你看，之前小白的工资还有我的工资，不是都在那个卡里吗？好像是你帮我们保管的，现在我想拿回来。干啥？我给你保管着，你不放心呀？这是跟犯人似的，今天好不容易咱想你给我要钱了。妈，这不是说要，你看，那也是我们俩的工资嘛，是吧？我现在就是想自己放着。你自己放着能行吗？你看你给小白你们两个整天大手大脚的，那个钱还是妈给你们放着。妈，我真的想自己放着，你看到时候有啥事自己花钱也方便，是不是？美丽，是不是有什么事在背着妈？要不今天咋能突然这样想呢？妈，没事儿，真的没事儿，你别多想了。就是我们两个吧，想自己管，我们就是对将来啊自己好好规划一下，就这个意思。行了行了，一天到晚的瞎规划啥呀？我倒垃圾了，在家吧。妈，妈，这怎么办呀？这，怎么了？有事啊？就是咱们俩的工资现在不是在咱妈那吗？我想要不你给妈要回来吧。他拿着就让他拿着呗，你没事你要回来干啥呀？你又花不出什么大钱。不是，我现在有事，我需要钱。你有事你说事吗？就是，算了，我还是跟你说吧。就是我妈现在她生病了，需要钱动手术，我又不好意思跟咱妈直接说，我怕她不同意，所以我还以为啥事呢。你说你妈生病了啊，你妈也是我妈，你有啥不好意思说的呢？啊，不就是钱吗？等她妈回来了我跟她要。我不是怕咱妈不同意吗？到时候吵架。行了行了，你也别说了啊，就一点钱的事啊，那你不能因为跟我妈吵架不给你妈看病了。我知道，可是那不是小钱，得8-9万呢。9万，再多也得看，那是你妈呢，不能眼睁睁看着她不救啊。谢谢你啊，小白。谢什么谢啊，都是一家人，说这话真怪气。咱妈在哪呢？先去看看呢。我妈她就在咱们市里的医院呢，那个等咱们把钱拿到了去看她。
那听你这说这意思，那也挺严重，在市里住院，等拿到钱再去市里看他吧。好，咱先回屋，等他妈回来吧。妈，我们那钱呢？前几年美丽地米药你咋不给他呢？看到没，你没让我给你保管这钱，你这两年咋了？这美丽不要你要，是不是有什么事背着妈？哎，这事啊全怪美丽自己说话说不清楚，还不敢说。我丈母娘住院了要钱。啥？美丽，不是妈说你，你妈住院了为啥不给我说？妈，我不敢说，毕竟这我也嫁出来了，也不是一笔小钱，得八九万呢，怕你不同意。瞧你说这话，你妈有病了，我们家有钱，不能看着你妈生病不给她治吧。你妈那人多好啊，我们两个处得又那么好，像亲姐妹一样。你说你也是美丽，你把咱妈当外人还是怎么着呀？啊，啥话都不跟她说，你以后有事儿你就说，你说你要钱干啥，你直接明摆了说，放在桌面上说，咱妈能不给你吗？我知道了，妈，下次有事情我肯定跟你们好好说，说清楚。行了行了，这你妈还在医院躺着，继续用线，走，赶快跟妈回屋，我把卡拿上，你们赶紧去医院，给你妈看病去，走，回去吧，儿子啊。